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 TVD Podcast 的第一集，我是子轩，也是这个 Podcast 的主持人。那先说一下，就是我们这个 Podcast 呢，通常我们都是会以远程的形式来进行录制。这是因为我找到的嘉宾通常都跟我所在的城市都不太一样，也许是因为疫情的关系，他们就在我们的家乡，哪里都不能去；也许是因为他们是在路上，在旅行中；也许用远程的形式来进行录制是最好的方案。那如果在 podcast 中间呢，你有听到一些杂音、一些车鸣声、一些狗叫声，或者一些鸡叫声，或者一些不可控的杂音，请多多包涵。那废话不多说，我们这一期呢，我们就来聊聊穷游以及旅居拉萨的生活。今天的嘉宾的背景非常的厉害，他曾经骑摩托车进藏，从昆明骑行到拉萨。再来呢，他也曾经从中国的北部漠河骑行到中国的南部三亚。不止这样，他也曾经骑行过东南亚，从越南骑行到柬埔寨，再来到泰国。这样的背景真是让我非常非常的佩服。那我们来欢迎郭景安来到我们播客节目。大家好，我是郭景安。我是广东女孩，就是出生在1999年。我旅行呢是从大概10来岁的时候，那时候还在上学，然后就是开始会去兼职打工，然后就是在假期的时候会跑去旅行。然后在我16岁的时候我就退学了，然后就开始旅行全国，就是一边打工一边旅行这样子。至今为止呢，就是中国大部分的地方我都去过了，目前还剩下新疆跟宁夏，也是在我过几天就是要出发的地方。我会在今年就是把中国所有的省份都走完。然后国外的话，我就是目前走了8个国家。之前有过骑行的经验，就是从中国的漠河骑到了海南三亚，还有就是从广西一路骑到了越南、柬埔寨、泰国。然后目前是旅居在西藏拉萨。哇，真的很厉害嘞！可是你刚刚说到，就是说，你16岁就选择了就是停学，我用对词吗？我刚好像忘了，就停学这样子。对。那就是说16岁开始停学，你这样子的话，你有遇到什么样的困难吗？困难肯定是有很多的，因为那时候年纪比较小，然后就是在出来旅行的时候会碰到有一些就是坏人这样子，但是碰到的还是好人，比坏人多。也会有一些就是比较突发情况，但是都会去有解决的方法嘛。就是见一步走一步嘛。对。但是是什么会让你想要就是说在16岁的时候就想要就是停学这样子？因为我当时读的专业是家里人让我去的，我家里是广东的农村，他们思想就是比较封建，他们就觉得说女孩子就是去读个护士吧，然后出来会比较好找工作这样子。但是我自己是觉得我就是不甘心，我觉得人这一辈子就是想去做点自己想做的事情。然后我在卫校读了1年多之后，我也是攒了一点点小小的私房钱，然后就是开始思考了一段时间之后，我就是提出了说停学。那话说回来，就是你现在是旅居在拉萨嘛？那中国这么大，那你为什么会想要就是说在拉萨这个地方就是旅居呢？我刚开始旅行的时候，我也喜欢去那些大城市，就是比较繁华的上海啊那些城市。那时候毕竟我是农村的小孩，就是对那种大城市很向往。然后我早期旅行的时候就喜欢往这些大城市跑。然后直到我那一年就是18岁生日的时候，我就是发现中国东南西北我还有西部没有去。那西部去哪里呢？我就想到了西藏。我当时其实对西藏的期待不是很大，我只是想过来就是圆一下自己那个西部的梦想。然后我来了之后就会发现这里的生活跟内地是不一样的，就是他们的生活态度、生活方式以及那种氛围都是不一样的，就是很吸引我。然后我就留下来了，在这里
就是跟朋友一起度过了一段时光，后来就是又去了旅行的一些地方，后来发现就是还是拉萨的那种生活氛围是我比较向往、比较自在的，所以后来我就选择了旅居在这边。那拉萨是你说是比较自在，那你可以就是说怎么样让你觉得自在？是因为那边的宗教文化吗？还是生活上的步调，还是怎么样？这样子。这些都是有原因，就是都是在原因里的。嗯，对于我来说，就是因为我自己的家庭背景比较复杂，成长经历就是我在这边不会有人问我你是什么学历，你家里是什么家境，你家里有多少钱，不会问我这些问题，他们也不会关心这些就是利益上的问题。我在这边交到的朋友都很纯粹，大家就是玩得开心，就是你有忙我也帮，我有忙你也帮，这样子也不会有很多的勾心斗角那种，就是在内地那种利益关系。所以在这边我活得很简单很纯粹，我不用去想很多那些事情，不用想很多那些人际来往，就是很简单。对啊，因为我现在也是在就是深圳这个大城市嘛，就感觉就是说生活上的一个步调就是特别的快。就我现在其实也是有时候也是蛮向往，就是说一些步调比较慢的城市。也许未来有一天我也想要就是去拉萨，搞不好我们可以在拉萨再碰面。是的，拉萨的生活节奏就是很慢，然后这边是有很多很多的茶馆，然后因为这里是高原嘛，所以它的阳光很充足，我们每天就会约上3、2好友去茶馆喝一杯甜茶，然后讲讲最近的生活，聊聊天，讲讲故事，然后或者互相分享一下怎么去挣钱，就是很纯粹的，没有很多的那些利益上的冲突。然后每天就晒晒太阳，喝喝茶，在别人眼里就是年纪轻轻就过上了养老生活。有时候我也是这么觉得的。对你这么说一下，我这样子也是觉得你真的是好像在过养老生活，就是好像我觉得你这样子的形式是真的是过上你真正的自己喜欢的生活，这样子。对，就是很自由，很随心，就不用去想太多的事情。每一天睡醒都是未知的。因为我也就是在内地上过班，那时候我每天睡醒就是没有期待，因为我知道我今天要做什么，我要去完成什么任务，要完成老板给的工作。但是在拉萨呢，我每一天我都不知道我睡醒我会遇见谁，我会听到什么样的故事，我今天会发生什么，所以对每一天都是怀有就是美好的期待的。那穷游对你来说这2个字是有什么见解？就是你会怎么了解穷游这2个字？每个人对穷游的定义不一样，穷游在我眼里就是不是说没有钱我还要出去玩，让别人为自己的旅行为自己的行为买单，我觉得这是对自己的不负责任。在我眼里，我认为的穷游是该花的地方就花，可以省的地方就不去浪费，我可以用一样的钱去旅行更多的地方，走更远的路，看更多的风景，就是把这个仅有的资金发挥到最大的利益化嘛。因为很多人就会觉得就是穷游，他就是说我只有200块我就想出去玩，我觉得不能这样子。对，真的不能这样子，这样子很危险，你可能就是被丢在可能就路边找不到地方吃跟住，就没人管的话，就真的是很危险。对啊，因为我自己旅行呢，我比如说我的预算是2000块，但是我会带上5000，我可能就会只花这2000，但是我要给自己一个预留的对，就是资金，一些以防突发情况嘛。以防，对对对，突发情况。对，好像我自己本身旅行的时候也是。对，而不是说我要去一趟2000的行程，我只带个200出去，这不是穷游，这是作死。对对，像你所说，真的是作死。有人就是会认为穷游就是蹭吃蹭喝，就是被这些人的名声败坏的嘛。那这样子你穷游这样子下来啊，那你对于你的话，你有怎么样的一个最大的收获是什么？收获怎么说呢？可能是一种
我觉得最大的是心理的收获吧。因为在早些年的时候，我刚开始旅行的时候，其实是为了就是让自己更开朗一点，因为我以前就是很自卑、很内向，然后我知道我这样的性格是不好的，然后我就是想去看看外面的世界，想去拓展一下，所以旅行这些年下来，我就发现，并不是所有人都是带着那种有色眼镜去看人的。原来我也是可以，就是成为别人眼中的那种带着光的人，我也是可以去给别人带来希望。然后以前我会有一些比较极端的想法，然后现在都不会有了。现在就是会对生活就是充满希望，因为觉得这个世界很美好。那好像这几年下来，让你最难忘的旅程是什么？是哪一段旅程？那应该说是就骑行的时候吧，因为骑行的时候经历比较多一些。我记得我印象最深的是，就是我去年的时候骑行东南亚的时候，我骑到了泰国，然后我骑到了曼谷之后，我就决定是结束骑行，我决定就是坐飞机去南部的海岛玩一阵子，然后再回到曼谷把我的自行车带回国。然后但是我的自行车寄存在哪里呢？当时我就是为这个去烦恼。我当时住在一个青年旅社，然后老板是个中国人，还是国内的朋友推荐的。我就跟他说，我可不可以把自行车寄存在这里几天？然后他就跟我说，一天要100块人民币。我说，我住宿也不用100块人民币，为什么自行车放一下不可以呢？因为他们那里有一个天台是废弃的天台，我就说我放在上面可以了，不用占你的地方，我就算丢了我也这里。然后他就骂我，他就开始骂我，他说你把你自行车放到路中间嘛。这样有点荒唐哎。对，他说你舍不得出这个钱，你放到马路中间呀。我就当时就是在异国他乡，那个同胞的那种语气让我就是很心凉，他就骂我，我也觉得我没有打扰他们，他们的天台是废弃的。然后但是那一天我时间又很赶，我是中午被他拒绝了，可是我下午要赶飞机去南部的海岛了。我就骑着自行车在曼谷的街头到处去找地方寄存，然后我找了一些自行车店，他们也听不懂我讲什么，毕竟沟通有点困难。然后我就很慌，我又不舍得丢弃我的自行车，我又要赶飞机，然后我就在马路中间哭了。我真的很无助，那一瞬间我在曼谷没有一个朋友，然后突然间有一个路人，他骑着电动车，他就看到了，他就过来问我怎么了，然后我就是用翻译软件跟他讲说我是中国人，然后他也不明白我为什么坐在路边哭，他也用软件问我你为什么哭，然后我就跟他站在路中间，真的用翻译软件沟通了很久，他才理解我的意思。他终于明白了我是要找一个寄存自行车的地方，然后他就跟我说你跟我来，然后他就骑着电动车在前面领路，然后我就哭哭啼啼的骑着自行车跟在后面，我眼泪还没干，然后他就把我带到了一个消防站，他就去跟那个消防站的站长沟通，然后他们就很热情的帮我把自行车放好了，然后那个骑电动车的那个泰国人他还给我就是用翻译软件说这里是消防站，他们都是官兵，他们人很好的，你的自行车放在这里可以放心，你记得拍个照定个位，到时候你从海岛回来之后你就来这里取就可以了。这样子很温暖呢，就是真的非常的温暖，前后鲜明的对比，就是我1个小时前被对，就是而且那几个消防官兵还一直他们不会讲英语，但是他们就一直在手舞足蹈的，就是跟我表示你可以放心，我们会帮你保管好的。我1个星期之后从海岛回来之后，我去那个消防站取的时候，然后他们还一直跟我说欢迎你再来泰国，希望你会喜欢泰国。想起来那个骑电动车的泰国人，他把我送到消防站之后，我要去赶飞机了。他本来想送我去的，但是他看了一下他的手表，他就跟我说我要上班了，对不起。他就是很内疚的，然后
他还帮我打了个车送我去机场。我要给他钱，他就说不要不要。哇，我真的是很大的差别，就是前面是同胞拒绝你，而且还是要后面还是对，后面还是那种语言沟通都很麻烦的，沟通不来那一种的。对啊，真的就是所以那一段旅行我真的很难忘。那一天我就是后来下午再去南部的飞机上，我就是一直在哭，我就把这段事情记录了下来。那个泰国人在送我去机场的的士上，他加了我的 Facebook， 然后他就是还跟我说，你路上记得多给我拍照，我要就是确保你的安全，确保你在泰国是安全的。对啊，就是至少他会就是怎么讲，你现在是在我的地方，然后这里我是地主，我就 OK， 你的安全我来 take care， 我来照顾你这样子。就是说虽然就是不是说实际上的好像可能给吃的还是给住宿这样子的 take care，可是就是说还是会慰问你自己的你现在好不好啊？这样子，我觉得这样子很温暖呢。他是用手机软件给我打的车，他后来我在去机场的路上，他一直在给我更新截图那个他在软件上看到的那个的士的跟踪位置，他一直在说你放心，我一直在给你看着。我当时真的心里很温暖，很温暖。在对比1个小时前那个同胞的态度，真的。当然也不能就是说说他们不好，就是毕竟有的人就是在外面就是要做生意嘛，这样子。对。就是其实很多景点他们都是会认为就是说就是中国的游客就是最有钱的那一种的，所以好像其实东南亚蛮多国家都是靠中国游客来促进那个旅游业的。对，他们说东南亚那些国家看到中国人就是看到了钱来了。对，就好像我今年年头在疫情爆发之前，就是爆发特别严重之前，我去了柬埔寨，然后那边的人，我才发现柬埔寨他们都是在说中文，而且那边好像也蛮多就是中国人去那边投资还是怎么样这样子的，而且那些路边就是来卖那些旅游那种产品啊，像锁匙、钥匙圈啊这些东西，他们都会说，你要买吗？都会说中文我就觉得哇。就是真的，就中国人在东南亚那些国家的人心里，真的就是人傻钱多。那就是除了这个，对啊，你骑行了那个泰国之后啊，你曼谷之后，你是怎样就是回到中国的？这个我就不太了解，因为你刚刚是说你从广西那边下来，然后另外一边你是怎样回？我是飞机回去的，我去了南部的海岛玩了1个多星期之后，我又回到了曼谷，然后我就是把我的自行车打包了，然后就是托运跟我一起坐飞机回到了深圳。哇哦，就是说，你的自行车真的是你的宝贝，你也不会就是说半途抛弃掉它，还是转卖掉它，是吗？当时我为了托运回来，我也费了很大的劲，因为我要去一个人在曼谷的街头去找那种打包的店，然后很多那些店他又就沟通很困难，然后有些店又不给打包，然后我真的找了很多天，然后打包完之后我又要想办法怎么把这么大的东西一个人弄到机场去。对，然后这个过程也是蛮麻烦的。对，当时其实那个自行车当时已经没有什么用了，其实已经比较毕竟骑了1万多公里，其实他可以不要，但是我觉得我是跟他一起来的，他就是我的战友，我的伙伴，我不能把他一个人扔在这里，所以无论如何我都要把他带回去，我就算带回去送人都好，我也不想就是把他一个人扔在了泰国，他是陪我来的，我不能一个人回去。对，就是他从哪里来，就要带他回到哪里。对，所以当时我还多花了几百块的托运费把他带了回来。当时很多朋友都说没有这个必要啊，你的自行车又不贵，然后你还要多花这么多钱去把它弄回来。对，毕竟他就是跟你有一个情感的嘛，就是好像对啊，都骑了这么远，而且真的是有情感啊，都这样子一路走来跨过这么久，根本都多个国家
就是很可惜。我回到了深圳之后，当时我家里还是不知道我的旅行的，我不能把自行车放回家，我就找了一个朋友帮我寄存。然后我跟他说，到时候我有个定居的地方，你就把自行车给我寄回来。然后今年我让他给我寄回来，他就支支吾吾的，他就跟我说，你那个自行车骑着很危险啊，已经不太好了，你再买个新的。然后我就说没关系啊，我又不是要骑，我只是要一个纪念。然后他才跟我说实话，他弄丢了。Oh my god！ 对，然后那一刻我的心就凉了，就是当初我费尽心思把它弄回来，居然被我朋友弄丢了。但是我又没有办法去责备我朋友嘛，毕竟他是义务帮我保管嘛。然后我就笑着说没事没事。你知道我前一秒我还以为他真的是会寄给你，然后我就在想象说你会不会就是说OK， 你在拉萨就把脚踏车组装回来，然后挂在你的那个墙壁上这样子，这个我曾经是这么想的，对。我之所以把它弄回来，就是这么想的。我就是想着以后我有一个定居的地方，我把它挂起来当纪念，然后以后还能跟我的朋友说这辆车曾经陪我去过哪里哪里。结果他跟我说他弄丢了。我的天，你朋友肯定，你有跟你的朋友这样子说你的理想吗？就想要把它挂在那一个墙壁上。我没跟他说。他以为我可能还是想要继续骑这个车，他就一直跟我说这个车不太好了啊什么的，让我买个新的。其实我就一直在说我不是要骑啊，我只是要个纪念啊，他才跟我说实话。那我相信如果他知道你的这样子的目的的话，我想他可能是会很愧疚吧。对，他也有说过就是补偿我一辆新的自行车，我说不需要了，我并不是说它值多少钱。对，而是那个意义吧。对啊，对。你除了这个你在泰国遇到这样子的困境啊，你还有遇到什么样的困境吗？就是你一路这样子的旅行下来啊，你有遇到什么样的困境吗？还蛮多的，但是突然间让我想都想不起来。因为这些困难最后都被化解了，而且通常会有一个美好的结局。那你可以列出哪一个就是非常不好，然后突然间有一个完美的结局这样子吗？我记得有一个也是很困难的，就是我也是骑行的时候，我在越南的时候跟我的队友失散了，我就失散了，迷路了，我没有跟上他们，而且那一天我还是生理期，我的体力非常不支，我手机也没有网络了，那时候而且不是在大公路上，是在乡村里面。因为那几天我的队友们就说骑一下乡村，体验一下不同的感觉。刚好乡村里面就没有网，没有网络，没有信号，我又联系不上他们，我又不知道往哪一条路骑，我手机又没有办法导航。然后那一刻我真的很慌，一个人在异国他乡，连翻译软件都用不了，因为没有网嘛。人被逼急了，总会有办法的。然后我就是在村里面不知所措的时候，我突然间看到了有一个饭店，我跑过去就是跟他们比划说我需要 WiFi， 毕竟 WiFi 是世界通用的，大家都知道。对。然后他们就给我连上了 WiFi， 然后我就导航我本来跟队友们约好的那个目的地，然后但是我知道我离开了这个饭店的话，我的网络又会断，然后我的导航又会没法使用，然后我就记下大概这条路，然后我就离开那个饭店，我就继续骑。哦，对了，我还想到，当时我身上没有1分钱现金了。我去。那时候我连人民币都没有，因为那几天都在农村里面，没有那种取款机。那2天我都是先借队友的越南盾先用着，先想着说等到城市里面再去取钱还给他们。所以那时候我在村里面又没有网，又跟队友失散，我又迷路，身上没有钱。然后那时候等我蹭到 WiFi 的时候已经是傍晚了，快要天黑了。然后我又不知道我的队友在哪里，我只能一个人就是往着大概的方向继续骑。对，那时候真的很无助，也不知道自己接下来会发生什么。
而且越南毕竟也一直就是在网络上他们会说越南人很讨厌中国人啊，歧视中国人啊什么的，所以那时候心里会很慌。但是后来就是我发生了很温暖的事情，就是我继续往着大概的那个方向骑，然后就是被一个越南人拦下来了，那时候我还很慌，他就跟我打招呼，然后我就停了下来，因为我看他家好像也是个餐厅，我又想蹭一下 WiFi 看一下接下来路怎么走，然后就停了下来，他就问我，然后我就跟他解释说我从中国来的，然后他就马上喊他爷爷，让他爷爷给我倒水倒果汁。Oh my god， 好温暖哦。对，然后他就把附近的那些人全部喊过来了，我就跟他说我迷路了，我跟我的朋友失散了，因为他们问我为什么一个人出现在这里嘛，然后他们也不会说英文，然后他们也是特地为了我下载了一个翻译软件，然后就在那里跟我一直在那里沟通，他们就跟我说天黑了，你继续骑的话会很危险的。天黑了真的是很危险，尤其是在乡下，你不知道你会有什么就是蛇还是那种山猪，这些也是蛮危险的。对，然后我问他们最近的旅馆在哪里，他说还在30多公里的镇上，30多公里，那时候已经天快黑了，对，已经我还要骑几个小时，然后当时我没有办法，我说我还是要出发，然后他们就在我手机上给我存下了越南的报警电话，还存下了他们的号码，他们就跟我说，你等下路上发生什么事一定要给我们打电话，然后我就存下了，我就准备骑走的时候，他们又把我拦回来了，他们说不行，你不要走，太危险了，然后他们就开始各种打电话，各种在那里，我也听不懂他们在讲什么，他们把村子里面那些稍微有点文化的人都喊出来了，就是企图跟我沟通嘛，然后就是来了一个会英文的，他起码能看得懂我的翻译软件，他就跟我说，你稍微在这里等一下，你再喝点果汁。然后他就好像他叫来了他一个亲戚，是一个老奶奶，那个老奶奶刚刚割完麦子，然后他就骑这个自行车，他说你跟我来，他就把我带到了村口的一个很小型的宾馆，可能是他们村里人住的那种。然后当时我就很慌，我就跟他说我身上没有钱，我翻了一下我身上只有几张零散的越南盾，折合人民币可能只有几块钱，然后我就拿出来给他看，然后他们就把我的钱拿过去了，好，然后想了想，他又还了我一半，他可能怕我接下来又没有钱，他还还了我一半。其实那些钱是根本就不够支付房费的，他收过去之后居然还还我一半，他就说你留着一点在身上防身。然后他们就是去给我铺床，那个老奶奶也是过去跟我讲哪里充电啊，哪里什么什么的。然后老奶奶就走了，然后就剩下那个宾馆的老板娘在那里，她问我饿不饿，我说不饿，但是他就把我拉到了厨房，他就给我指那些食物，就是面条啊、鸡蛋啊什么的给我指，然后我就跟他说我没有钱，我不要了，然后他就笑了，他说我不要你的钱，然后他就给我煮了一碗鸡蛋面，我在那里，我吃的时候眼泪都滴到了面里面。他看到我在那里，可能怕我渴，他又去给我倒了冰水。然后这个时候就是刚刚帮助我的那几个年轻人，就是还给我喝果汁的那几个年轻人全部都过来了，他们就过来宾馆看我嘛，他们看我被安置妥当之后，他们又安心的回家了。哇，这是很温暖的，就是真的跟就是我们的刻板，就是像你们刻板印象中，就是就是说被就是说越南人是讨厌中国人的，但是实际上就是越南人还这么样的热心，就是去帮忙这样子。当然我相信就是说刻板印象真的是那种媒体上就是说怎么样讲，其实实际上还是有人是真的是好心的这样子。大部分其实我觉得大部分都是好心的，只是有一些他会有恶意，但是他会被无限的放大，无限的去宣传，被放大。对，所以就会让人家对这个国家就会觉得说，这里的人都不好。对，然后就变成有一种负面的评价这样子。对，因为我在越南也遇过好人，也遇过坏人。
也遇过那些就是真的是很讨厌中国人的，他看到我们就是拿鞭子来打我们，叫我们滚，也有这种人，真的会有的。所以我就觉得说，每件事情每个地方都是有两面性的，也不要光去看到好的一面，也不要光去看到坏的一面，都是要自己去经历才能去感受的。对，就是透过这个经历才能就是能够去评价，而不是说对，怎么讲？我被告知到什么就是什么这样子。对，因为我无论去哪里都会有人跳出来跟我说，哎呀，我在网上说那里很危险，那里人很坏的，什么什么的，我都会反问他们一句：你去过吗？大部分人给我的回答都是我没有去过，我不敢去，我听说的。我说你没去过，你有什么资格说呢？到最后，其实你真的怕的话，你永远都待在家，就哪里都不用去啊，是吧？对呀，我觉得就是他们说哪里都有危险，我觉得危险确实是哪里都有，在家门口都有，包括我在家门口我也遇到过坏人，我在学校门口我也遇到过坏人。坏人是哪里都有的，你不能说什么我去哪里就一定会遇到坏人，我躲在家里就一定安全了，也不是这么说的。你这样子有骑行、骑脚踏车，然后还有骑摩托，还有开车嘛，是吧？那这样子的模式下，你比较喜欢哪一种模式呢？就是这三种。这三种，我可能更喜欢骑行，但是我现在可能不会再去选择这个方式了，因为我体验过了。OK， 也是因为太辛苦吗？会吗？确实会比较辛苦，而且就是对于一个女生来说，她那个考验是比较大的。像你刚刚说的，就是在越南的时候，刚好又是生理期，然后这样子又遇到状况，真的是，哇，我真的是无法想象那种的情况。所以就是我觉得我体验过就好，但是我现在回想起来，骑行的时候、骑脚踏车的时候，确实是我就是很充实，每一天都是会发生很多不同的故事，然后经历也是不一样的，跟我去坐飞机和自驾，他感受的是不一样的，他会更深刻的去感受到那些当地的文化，因为自驾的话太快了，徒步的话又太慢了。我觉得骑行是一个比较综合的方式。我到这里了，我想感受这里，我可以停下来，我可以去跟当地人交流。对，我也这样觉得，就是像你真的是很认同你啦，就是说走路太慢，然后飞机那交通就太快，然后骑行是真的是刚刚好的一个比较舒服的一个步调吧。对，像我说的，如果当时我是直接以飞机的方式去那些东南亚的国家，我直接去他们的旅游城市，我可能会被宰，可能也会遇到那些反华的，然后我可能回去之后我也会说，哎呀，原来这个国家也就这样。可是骑行我会更深入的去了解这个国家，我去了很多那些游客绝对不会去的地方。是的，所以就会经过一些那些村庄啊、城镇啊，他们有些地方真的是一辈子都可能不会有几个外国人经过，但是骑行的话，我就是去更加深入的去感受，去停下来，慢慢的去跟他们交流。那 OK， 时间也不早了嘛，那就是说，如果一些听众想要看你之后你的旅程的更新，他们可以去哪里看得到？我目前用的比较多的是微信公众号，因为我偏向以文字的方式去记录旅行嘛。我公众号的名字叫走过山河。走过山河。对，所以就是说观众就可以透过微信就上面找走过山河，然后公众号就可以关注到。那你还有什么想要说的吗？踏出那一步吧。对，我觉得踏出那一步真的是很重要。对，就是你想做的事情你就去做吧，人生短短几十年，不要给自己留什么遗憾。好了，那我们今天的播客就到这里结束。那谢谢我们的嘉宾郭景安，耶。